在的深圳环境到什么地步了？你们真的知道吗？一条视频啊，让你们认清现实。上海陆家嘴有所耳闻吧？这里就在东方明珠脚底下，隔壁就是汤臣一品。然后你看这里的 C 位，一大半的商场全部都是关着门的。不光在这里啊，今天你们也知道吧？这里也是30万一平的顶级豪宅，连他马路对面的这些线商场也都关门大吉了，连咱们最有钱的一批人消费都下降了。这里啊，可是全中国最发达，乃至全亚洲最发达的城市上海啊！同志们，你们看一下啊，以前这一排的店面啊，那就是还没空出来，就有很多人在后面排队等着抢。以前这个富贵面馆生意啊好的排队都进不去，现在你们看，关掉，来关掉，关掉。对面的估计也要关掉。怎么突然就变成这样了？那现在上海呢有3类人不敢惹，第一类是网约车司机，然后就是外卖员跟快递员啊。那这3类呢都是被平台压榨的很厉害的工作啊，然后他们对平台没办法，就很容易把这个怨气就撒在我们客户身上啊。那这里面最严重的呢是网约车司机，我觉得现在上海的网约车司机跟客户的关系已经到了没有办法调解的地步了啊。如果你在浦东机场去打网约车的，有一半的概率你会碰到司机接单，但是他不来接你啊，也不取消。然后你即使是打到了车，也感觉司机的状态不是很好啊。然后感觉上海的网约车司机就像火药桶一样，一点就着啊。大家好，欢迎来到看大陆节目，我是美玲。曾经被誉为中国经济风向标的上海，如今正悄然经历一场前所未有的转变。商场冷清，店铺歇业，招聘市场凋敝，网际网络人才流失，甚至呢，连工厂的工人的基本收入都是难以保障。从最繁华的市中心到城市边缘的工业圈，越来越多的普通人开始直面撑不下去的现实。这不再是个别的现象，而是一种集体下行的时代征兆。在上海闵行区的爱琴海购物公园，一位拍摄者走了一圈以后，震惊地发现，多数商铺已经关门了，有的甚至还没有来得及开业就已经歇业了。我们来一起看一下。我的天哪，现在这个实体的生意都这么难做吗？我在上海闵行爱琴海这地儿，我走了一圈，我给你们看看多少的店铺全部都关门了。有一些店铺我还没有看到他们开业，他们就已经歇业了，真的好可怕。你们那里也这样吗？同样的景象也出现在浦东新区川沙镇的新源路步行街，我们来一起看一下。大家现在看到的这个画面是我今天上午才刚刚拍摄的上海浦东新区川沙镇的新源路步行街。如今的这条步行街，除了街两头有几家商铺在营业外，其他的店面基本上都已经长时间闲置了。那么还有一位网友表示呢，最近他明显的感觉到上海街头的人变少了，整座城市似乎比以往也安静了许多。他有注意到实体店的生意是越来越差，许多店铺不是关门大吉，就是门可罗雀，连曾经热闹非凡的餐饮门店也是冷清了不少。我们来一起看一下。我发现现在晚上11点钟左右，这个路上都没人了。以往的话，这烧烤摊可不要灯火通明啊，人多得不得了。以前我记得我们这个路上面这个生意最好的是这个霸王茶姬和这个星巴克，现在我发现最好的是这个蜜雪冰城和这个瑞幸咖啡。那门口颠倒了。然后之后呢，这个还有个就是我觉得啊，没有以前那么拥挤。以前我们在这个商场吃个饭都要排队，都要等着叫号。我发现他现在吃个饭，他不仅不用排队，他还有各种各样的优惠券，各种各样的折扣。还有网友回忆说，过去卖房时宣传重点总是围绕着各种高端的卖点，动辄是标价100万，而如今呢，市场的风向彻底变了。不知道你们有没有发现，以前老早我们卖房子的时候，这个讲的都是全屋制，装修景观房、豪华装修、拎包入住，视野非常好，豪华装修100万。现在我们聊到，但是房东心态炸了，房东心态崩了，房东价格跳楼价，捡漏了，打折了，现在什么情况？另有网友拍视频说呢，上海浙江中路看起来与他们老家的乡镇差不多，街道冷清，商铺大量关门，完全没有大都市应该有的繁荣的景象。你看这商铺全部倒闭了，这不会是要拆迁吧？这一块你看破破烂烂啊，浙江中路
出租、出售，应该不是拆迁啊，可能就是租金太贵。如今的上海正在经历一场看不见硝烟的寒冬。其实还不只是消费端在降温，更深层次的危机正在从供给端迅速的蔓延。让你工资减1万，兼职外卖只能跑个生活费。今年形势比去年还要惨。前几天厂里发工资，一顿操作猛如虎，工资只有3500，去年这个时候到手大概7000多，今年腰斩一半。主要是加班工资这一次，今年都不让加班，工资都是加班加出来的。过去兼职跑外卖，上个月干了1000多，搞个生活费。这2年上海没有事业就是胜利，有份工作还能按时发工资，就相当不错了。找工作也是越来越难了。有网友爆料，老婆1年多都找不到一份正经工作。上海招聘市场已经烂完了。我老婆自从去年开始找工作找到现在，就没找到一个正儿八经的工作，全部通通都不想给你缴社保，变着花样的不想给你缴社保。今天遇到一个项目合作室，只招你3-4个月，而且每天像正常上班一样，但是你们的关系是项目制，这项目结束之后你就可以走人了，而且不给你缴社保，也没有什么其他福利。第二个是兼职制，你去找工作，他跟你说我们这儿只招兼职，你要不要干，也是什么都不给你缴，就做多少拿多少。第3种就是外包制，你以为你是要进什么大厂什么的，人家说了只是他们的外包，你要不要干？难道上海就没有一个正经的工作了吗？我真的是无语了。网际网络行业同样动荡，因为在上海工作多年的程序员夫妇不得不选择离开。他们的故事正是许多中产家庭现状的缩影。连上海互联网的天都塌了吗？我一个大学同学在上海5年的 Java 开发经验，她老公是那种很老实的码农，做前端的，今年来告别，说要回老家了。我很震惊，说她老公的项目做完了，被裁员了，打算回去调整一下。啊，他们说现在主动降薪到7-8千也没有合适的工作。我印象里上海程序员的工资都是3到5万，怎么相差那么大？更惨的是，他们在房价高峰期买的上海松江的房子，这几年辛辛苦苦上班都亏了，现在还在还房贷，已经挂网上卖了。当年风光无限的程序员，现在怎么都变成这样了？还有网友干脆为刚毕业或想来上海打工的人提前打预防针，不要被上海表面上的光鲜亮丽所迷惑。现实其实非常的残酷，高房租、低工资、竞争激烈、社保缺失，加上大量岗位不稳定，待遇在缩水，真正落地生活之前，很多人想象中的魔都机会，其实只是高成本困局。我来上海已经5年了，我做过财务和人事，所以我认知到上海这边的税前工资的确是有明暗的，但是能够代表我们普通的工资是中位数，也就只有6000到7000，没有我们想象中的2-3万这么高。来上海吧，首先你要考虑的就是人口问题。合租是我们很多人的一个首要选择，因为它很便宜，缺点是可能要共用厕所，卫生间会很方便。郊区这边像还是1100到2000都有的，市区就更贵了，3500到4000。再一个就是生活花销，你吃饭你得花1000，通行你得准备个500，以及你要准备500块钱的一个社交，房租加上生活花销，你要准备一个大概3500到4000，一个月就这些花销要出去了。有网友表示，如果是应届生，哪怕公司给出税前8000的工资，扣除最低社保与公积金以后呢，到手也不过是7000左右。扣除房租、餐饮、通勤、社交等各项的基本支出以后，一个月真正剩下的也只有2-3千块钱。而且这还是理想状态。如果是没有经验、没有学历背景的年轻人，想拿到8000的工资更是难上加难。而且还不仅如此，底层体力劳动者也面临着危机。一位网友讲述了母亲被裁的经历。上个月底，我妈还在面包房上班的时候，突然被通知说再干2天就不用来了。当时我妈是在一个外企工厂食堂的一个面包房里面做面包，签的是临时外包合同，每个月工资不到4000。其实在上海做体力劳动的工资也不是特别高，而且很辛苦。她周围的同事有很多上海人在自己家里面有房子，公司地点可以接受。我妈是和我们住在一起，所以每个月还能攒点钱。
他每天上班从早上6点半到下午4点半，早上和中午饭都是在公司里面吃。每周上班5天，休2天。我妈在这干了大概有半年时间，每天还是挺累的。网友指出呢，这次被裁员是因为餐厅整体收入下降，属于临时外包合同，工作不稳定。另外，在上海更复杂的是夜经济的摇摇欲坠。有传言称，上海夜场将在7月集体拉闸关门。最近圈子里真的传疯了，上海的夜场要在7月份集体拉闸，先别急着叫好，这事儿远比你想象的复杂。你能想象吗？上海夜场里直接讨生活的人都快突破100万大关了，更别提那些被夜场经济带动的代驾师傅、路边摊摊主、夜宵店老板，还有日夜穿梭在街头的滴滴司机。一旦夜场关门，无数家庭的收入来源可能就真的要断了。都说上海是魔都，可魔在哪里？不就是藏在凌晨2点还在冒着热气的夜宵店里吗？躲在 KTV 包厢碰杯的笑声里吗？不就是裹在代驾师傅穿梭车流的反光条里吗？没了这股劲儿，魔都还叫魔都吗？有博主表示，从行业角度来看，上海夜场近几年本就面临激烈的市场竞争与转型的压力，很多原本定位高端的场所不得不转型为小型夜店，不断下调酒水价格来吸引客人。而如今呢，在面临集中关门的传闻，行业生存空间更加被压缩，想要在中途突围几乎是不可能的了。那还有网友指出呢，新一轮裁员潮已经悄然来临，而且呢，这一次不再只是传统行业的阵痛，而是受到了 AI 浪潮的深层冲击。告诉大家一个好，裁员潮已经悄无声息的开始了。2个原因，第一个原因是国内的生意已经卷出了天际，各行各业都已经没有很高的毛利空间，大家只能够降本。第二个原因是在今年和明年这2年 AI agent 将会全面席卷各大公司和各个行业。对商业和趋势比较敏感的朋友们应该已经观察到，今年有非常多的 AI 类的公司注册成立，包括每个企业自己也规划了很多 AI 项目去立项和实施。所以这2年螺丝钉化的岗位是第一波会被取代的，像那些基础流程性的，包括一些简单的技术类的工作，都可以让 AI agent 来替代完成。与此同时，许多在上海打拼多年的年轻人开始质疑，在这座城市奋斗10年，却依然买不起房，是否回老家才是唯一的出路？我们是2015年7月份来上海的，到今年刚好是10年整。刚毕业时20多岁出头，满腔热血的来到上海，赶上了互联网红利期，很快就找到了工作。那个时候整个人都是意气风发的，觉得只要在上海努力奋斗，一定能够实现落地生根、买房买车、安家落户。现在都已经30多岁了，回忆自己的职业生涯，才发现那个时候已经是人生最高光的时刻了。再也不可能实现一天面试3家公司，收到2家 offer， 随便就能找到新工作，跳槽直接涨薪50%，再也没有这种行情了。自己的年龄也越来越大，像我同学他们也都成家生孩子了，你一个人沪漂租房怎么样过都能接受，但是一家老小都在沪漂，4、5个人都挤在出租屋里，就开始怀疑人生的意义了。我表示，即便是夫妻2人一起拼搏加班加点，在这座城市扎根依然是异常的艰难。那高昂的首付款，没有家庭的支持，很难攒下几百万，再加上长达30年的房贷压力，普通人真的是难以承受。这样的负担让人无论如何都难以在上海获得真正的安全感与归属感。许多人最终还是选择了离开，回老家生活。我也开始陷入迷茫，毕竟人生中最好的10年都贡献给了这座城市，但是如果最终连房都买不起，回老家似乎成了大多数人的唯一的选择。曾经被视为机遇之城的上海，正在经历一场前所未有的结构性阵痛。城市表面的繁华逐渐难掩深层的衰退迹象。在高昂生活成本与实际收入严重倒挂的现实中，生存成了底线，向上流动越来越像遥不可及的理想。魔都的光鲜正在褪去，一座熄火城市的真相开始显现。对越来越多的人而言，留在上海不再是逐梦，而是负重前行。好的，今天就和大家聊到这儿了，请您记得点赞、订阅、留言，并且分享给您的朋友们。感谢您的支持，我是美玲，我们下期节目再见。